这个睡眠呼吸中止，在台湾大概有40到80万的人口。那么这个疾病跟我们的年龄有相关，跟我们性别更有相关。在过去，我们都在门诊里面发现，男性跟女性是大概8:1，也就是8个男性1个女性的病患。可是这个比率在最近大概差不多3:1左右。但是为什么这个男性、女性这个性别在这个疾病是有差别的呢？因为我们的女性在青春期以后会有一个黄体素，一个内分泌，这个内分泌这个激素荷尔蒙能够保护我们的呼吸，所以青春期以后男性的持续打呼，女性就减少。到停经期以后，男女比例又很趋近一致。那可是虽然是女性在这一部分的比例是减少，可是在整个男性、女性在婚姻的关系里面，女性呼吸的终止的次数减少，但是她一定是一个受益者吗？不一定，因为通常如果她的伴侣男性打呼，就会让女性她整个睡眠就会受到干扰。那过去我们都偏重在睡眠呼吸中止对于男性的心血管或是白天的精神。那我们今天很高兴，今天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在母亲节前夕，我们从女性的角度来看这个睡眠呼吸中途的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影响，甚至因为这样会让女性的睡眠受到影响，而让夫妻之间分房，而影响整个婚姻的关系。所以我们很高兴今天有这样的一个调查来跟各位报告。